严龙专注于焊接及切割设备领域，深耕越南市场近20年，已累积丰富经验，成功服务众多知名企业，建立了稳固的市场地位与信誉。因应机器人与智慧自动化产业的蓬勃发展，严龙积极整合智慧自动制造工程、机器人镭射焊接工作站、3维镭射切割工作站、机器人自主4伏焊接系统、压弧焊脉冲填料焊接、机器人搬运、气保焊、外部轴变位器、翻转台、多功能冲壶油压机、多种工业自动化设备，广泛应用于车辆船舶、家具家电、五金制品、医疗器械、健身器材、工程机械、轨道交通等行业，掌握金属焊接及切割领域的专业技术，以自动化焊接为技术内核，延伸3维镭射切割等领域，坚持打造高效研发设计团队，设立研发中心和设计中心，扎实自主研发创新，专注提升技术驱动力，追求质的提升。在这里，每一台设备都是精密制造的艺术品，每一个动作都是技术的奇迹。覆盖汽车、摩托车、电动车、自行车、电梯、医疗器械、家电家具、运动器材等细分行业，尽可能满足客户的应用需求，为客户提供全方位的自动化解决方案，打造高效灵活的自动化制程，提升客户在快速变化的市场中保持领先地位。工匠精神、专业实力、品质保证、诚信经营。